人生当中有不知道多少，但是是很多是我们人生控制不了的东西，或者是一些事物，很少数的发现是我们人能控制的。然后能控制的只有唯一一个，就是你的人生。尽量我们能控制的我们就去做，不能控制的我们就顺其自然，看淡就好。人生短短，真的要好好为自己而活，然后活在当下，好好去 enjoy 规划你未来想要怎样的生活啦。